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今天咱们看一下这个变频空调外机板的各部分组成。首先，这根棕线是外部输入的火线，这根蓝线是零线，这根黑线是信号线。信号线呢是通过这个光偶等元件组成的，与内机通讯。这个花线是接外壳的，也就是外部接地线，通过这个防雷管以及这个外电容来进行与外壳连接的。内部通过这个外电容接在零线上。这端是保险，这个位置有一个插膜抗干扰的 Y 电容，这是插膜抗干扰的 X 电容，供膜抗干扰电感 Y 电容，插膜抗干扰电容。主的 PTC 热敏电阻主要是在开机的时候是通过它给后机供电的，当正常工作的时候在继电器吸合给后机供电。这个是电流取样的变压器，前边就一圈是接在输入的火线与后边的整流桥交流输入端之间的。这一端输出电流采样信号，通过二极管整流以后加到 MCU 进行检测整机电流。这两个电阻是接在零线和火线上的，通过导线加到 MCU 检测外界电压输入的高低。这四个引脚下边就是我们的整流桥，中间两个引脚是交流输入端，这一端是负极，这端是正极。正极电压通过我们这个外边的 PFC 电感接到我们模块的一个引脚上，并且通过模块内部的二极管接在300伏滤波电容的正极，通过滤波电容滤波以后给整机供电。这三个端子就是 UVW 输出的3相电，是驱动压缩机的，也可以通过这个端子来驱动。下边这个引脚多的就是我们变频空调的 IPM 模块，就是这个模块。这三个端子是直流变频风机输出的3相电，驱动直流变频风机的。这个是变频模块，这个电阻是检测 PFC 电压的。另外这个位置还有一个电阻，它是检测整机电流的，是通过我们这边有一个运放来检测电流的大小，加到 MCU 进行电流的限制和保护的。这端有一个电流取样电阻，是检测模块电流的，它是加在模块的电流取样端进行保护的。这端这个晶振是我们下边这个信号发生芯片的晶振，这个是 ROM， 就是程序储存器。这端还有一个5线电机输出端子，是通过光偶和单片机配合进行调速的。这里就是它的低压电源，它是通过这个电源管理芯片和开关变压器进行工作，通过这个光偶和 TL431 进行稳压的。输出电压通过7815降压以后输出15伏给我们的 IPM 模块和这个运放供电。12伏通过7805降压以后输出5伏给我们的 MCU 以及相关电路供电。这个位置还有一个1117输出 3.3 伏给相应的电路供电。这个位置还有一个芯片是输出 1.8 伏给下边的 MCU 供电。这个蓝色的就是波码开关了，它是通过限流电阻和分压电阻与单片机配合来工作的。这端这个蓝色的包括这两个铁片是4通阀的端子，这端的光偶和电阻包括这根黑线是与内机通讯的。这个红色的端子是电子膨胀阀的驱动端子，是通过这个2003接收 MCU 送来的驱动信号进行工作的。当然是通过压缩机排气管温度传感器来检测外部温度的。这个端子是温度传感器端子，包括管温传感器、室外温度传感器和压缩机排气管温度传感器的端子。
这个是调试小板的端子，可以通过检测仪与内部进行通讯，来看一下内部的工作状况。这个是换气的端子。另外这3个小的电容就是我们模块的自举升压电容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